我觉得你怎么着奶奶？是没有。可骚哎！咳嗽上气管了。这是个嘛暖宝宝啊？你不是暖宝宝，这是个暖皮垫儿。啥眼睛还这么冷啊？哎，床这高白下，我给你找马上窝那上面去。真的啊，不行了。架着爷爷。在那边，你那个扎个钉子扎那个木头嘛，放那儿去。我让他天儿不正好嘛。嗯。对。啊。哦嘿。等你干嘛？哦嘿。又扎针了，说我你又扎针了。你不是又扎针了是吧？你扎吧？不扎。不扎？自己扎的呀。他说我尽可量的给你输个3天4天，你输完了，他说。没啥眼睛。扎针没？妹妹奶奶疼吧？我哪定？颈上班不正好吗？颈上面不忒高了又。高了你给我绳下来，到这上面不就行了？这不都挂个铁丝下来？哎，有了，我知道了，哪有？铁丝接下来就行，往头儿，是吧？等会儿我去。你这会儿去到哪好了？给奶奶搬枕头，给奶奶搬枕头院儿。行，搬枕头的。枕头的。不行得高点，你找铁丝窝钩。高。那枕头，那看到红的了吗？那你好。哎呀，瞧开了两个大枕头。你给孩子。哎呀。啊。对。放那儿，你奶奶放那里，他不知道怎么放。放那里。不知道。放那里。哎，放那儿。哎。摞上点，摞上点儿。多少？哎，放上没劲吗？停。又扎针了，他说又扎。应该可外扎点儿。哎呀，不能在哪里呀？你在这儿，你给我出去！刘朝阳才不听说的。哪里？扎针，给他扎针。给他扎针，你叫他不听说。这还现在骂人，听看够了啊！比你小点儿了，我确实是那个音儿呢。我也是。你说他骂他就歪了。没打打你去爸爸。哦，你呀，那我看是这种。啊，走不去了。你把那个整走。下来。两个不想都去过你那儿来。你躺那儿，这有暖包都不用那嘛了，过来就来了。不用了。完事吧这个。那现在那人。完事儿。哦，完事儿没还。收头包。哦。哎呀，小嘞。头包阿七。头包第二兵是阿七。阿七跟头包在一堆对着嘞。没有。你背心就好。第二兵是那个阿七。那瘦了阿四，连这把气儿都喘不上来，那你就瘦了。光输液了，天天输。什么光输液了？你这我愿意输呢？我他妈这血管爆炸。